第六章，仙尊一怒，可惊天地。伴随着一阵巨响，浴室的玻璃门轰然破碎。苏兰猛地瞪大双眼，朝着门口看去，破碎的玻璃在空中飞洒，在灯光的照耀之下显得光芒万丈。光芒之中，一道面带森寒的身影踏空而来。这一刻，时间似乎暂停，那光芒万丈之中的身影深深地印在了苏兰的心中，成为永恒。一边，那黑色的虫子似乎是受了惊，缓缓看向赵玄，那突出的双眼之中充满了暴虐的气息。你快走，有多远走多远。浴缸之内的苏兰面色猛然大变，一脸惊恐地对赵玄大吼道。他很清楚，在那些人对他动手的时候，他就跑不掉了。可他不能连累赵玄，否则他无法面对赵玄的母亲陈宇。这时，那黑色的虫子发出一阵愤怒的嘶鸣，下一刻直接朝着赵玄冲去。对不起。苏兰无力地靠在浴缸之内，这一次确实他连累了赵玄。你毁了我的人生，但是又因为我丧命，这也算是一报还一报。如果有来生，我希望不要遇到你。苏兰靠在浴缸的边缘，双目无神地仰望着天花板，面容苦涩地自语道：来生我是不知道，不过这一生你是注定无法摆脱我了。赵玄那好笑的声音响起，瞬间让苏兰瞪大了双眼。苏兰猛地起身朝着赵玄看去，却看到了让他怎么都不敢相信的一幕。那只让他为之如虎的黑色虫子此时却被赵玄两指夹着，那黑色虫子不停地挣扎，但却怎么都挣脱不了赵玄的手指。怎么可能？苏兰发出一声惊呼，他知道这种虫子的力量至少比得上五六个成年大汉的力量，而且嗜血凶悍，速度极快，再加上个头小，常人遇上必死无疑。只是眼前这一幕又该如何解释？苏兰目瞪口呆，而此时赵玄也是目瞪口呆，而且还在不断地吞咽着唾沫，心中不停默念静心诀，可还是无法抚平赵玄那颗躁动的心。君不见，此时苏兰浑身赤裸，再加上刚洗完澡，整个人皮肤粉嫩粉嫩的，看上去如同出水芙蓉一般。这等诱惑，是个男人都无法忍受。啊！滚出去！出去！苏兰顺着赵玄的目光低头看去，下一刻就惊叫一声朝着浴缸藏去。可苏兰却忘了他脚腕有伤，刚刚太激动乃至于他忽略了脚腕的伤势，此时脚腕却是肿胀得更加严重。剧痛之下，苏兰整个人直接失衡，朝着地面倒去，嘴角带着怪异的笑容。赵玄向前几步一把抱住倒下的苏兰，在苏兰发狂之前连忙把苏兰放下，随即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赶快溜。半分钟后，浴室内才响起苏兰那咬牙切齿怒骂混蛋的声音。嘿嘿，手感不错。回味着苏兰皮肤的柔嫩，赵玄走到客厅的沙发上坐了下来。有些人还真是该死啊。靠在沙发上，将手中那黑色的虫子举起，一股狂暴的杀机在赵玄身上一闪而逝。冥冥之间，赵玄似乎再次看到了那道一直跟在自己身后的弱小身影。他胆小懦弱，可他却有自己的坚持。他长相倾城，可他却异常卑微。他挥手间有无数豪门大少愿意成为他的裙下之臣，
可他却一直默默无闻地跟在赵玄身后。直到那一日，一个神秘的人要赵玄加入他们，被他们控制，赵玄拒绝了。随后赵玄遇到了和眼前这只虫子一样的黑色虫子，那虫子凶悍异常，赵玄的数名保镖短短一分钟内全部被那虫子剪破动脉而死。赵玄以为自己的一生会那么终结，最后一刻那一道一直默默无闻跟在他身后的身影勇敢地挡在了他的面前，爆发出了让赵玄不可置信的勇气和力量。那虫子死了，他也死了。